能超越极限，让人忘了季节，爱成了经典，为他付出所有爱恋。你没看错，张栋梁开口唱当年的小乌龟，王心凌听得陶醉，这是两人16年前合作偶像剧的经典歌。要你永远是我的小乌龟，我爱你每一天。其实我说过很多次了，然后还是要再说一次，其实真的很谢谢心凌，因为当时他已经算是开播好几部戏，然后我是第一次拍戏，其实真的蛮紧张的。人在马来西亚的张栋梁最近受邀直播，与王心凌隔空合体化当年，两人状态都跟过去一样，堪称不老 CP， 让粉丝们好激动。I'm 33岁 ，I'm 39 years old，almost 40。You don't look like it. Thank you. You look like a baby. 被人气韩星 Jessica 称赞像 baby， 王心凌开心得不得了。她因为参加陆纵《乘风破浪》再次翻红，而接下来公演，她将与 Jessica 以及李斯丹妮一起表演。Come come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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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ay great， 我觉得我那里顺多了。练习花絮抢先曝光，可以看到王心凌对自己要求相当高，舞蹈动作不断修正，也让网友们相当期待。东森新闻社记者陈依怡综合报道。